I have a camera. I have a millimeter. Ooh, Action 2。我手上这一台是相机，也是万用表。是的，你没有听错，它是维修佬，也是维修行业的首创产品。我们在深挖了维修从业者的工作场景和使用习惯之后，开发出了这样一款相机万用表。我们把平时使用的万用表拿出来看一下，你们绝对想不到，在这么小一个机身里，我们竟然还塞下了一块万用表，非常的科幻。当然，不仅是为了秀肌肉，更是为了操作者的使用体验。相信我们的维修大师们一定有这样的经历，在显微镜观察主板使用万用表测数据，对照图纸比较数据的时候，眼睛来回看，非常的容易眼花缭乱，找不到位置。Action 2要解决的正是这样的问题，它可以极大的减少我们的视觉切换、头晕眼花，让你专注于手上的事。下面我们实际操作来体验一下。我们有3个档位，先把档位调节到开关通断档，接上表笔线开始测量。在产品上有一块小屏幕可以显示当前的模式，按下按钮可以切换。有节流电压、20管通断、电阻3种模式可供选择，并且可以直接读数，非常的方便，你一抬头就能看得见，还可以直接对位置。当它发出蜂鸣声，也就是说明当前的电路是通路。反之，在2到3秒之后，在右侧会测量出阻值的大小，其他的节流电压模式、电阻测量模式也是同理，我们就不赘述了。而且不仅如此，我们看一下。这里是可以记录20组数据，是足够你一个排线做20个触点去使用的。20组数据满了之后，双击删除键就可以清除掉全部的记录。单击删除键是可以选择单个想要删除的数据，然后按 OK 键归零，并重新测量。不清除掉数据的话，就会从第一行开始逐个替换掉数据。不仅是相机和万用表的联动所引发的奇妙碰撞，二者的功能 Action 2也都是兼而有之的。我们的相机自带有按钮，也赠送了无线遥控进行调节，功能都是一样的，可以对当前画面进行调节和系统设置。功能细节可以参考说明书，说明书可以到官网进行下载。画面最高是 1080p 60帧，3800万像素不在话下，对维修使用都是非常足够的。同样，作为万用表，它的测量范围量程如图所示，是足够我们绝大部分的使用场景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精度，是可以精确到小数点后4位，它的精度也不逊色于我们日常使用的万用表。我们维修人员的桌面设备众多，桌面可谓是寸土寸金，选一件趁手灵巧的器材，远比笨重的顶级设备要好。相信 Action 2相机万用表一定会让你的使用体验更上一层楼。好了，见证品质坚守，探索技术上限，追逐极致体验。维修佬光学不只是光学，我们下次再会。